全新的海味61号，甲我爱听团的 rap， 会为大家来介绍伫这块土地生产出来台语乐团甲歌手。甲阮钓树头，鸟死啊！钓树头看世界较宽啊！哦，这是另外一种角度石头无地走，透早有只风门。所有的人情世事早就拢看破，看唔敢。这个唱片算讲是阮三个写予台湾这座宝岛，无共世代的一寡观念无共，一寡故事。我唔敢想起你对我的爱。我来自南部，我希望我会使用一个南部人的角度来写一张歌。你莫家己想袂。